北京人力第一代表演艺术家蓝天野的妻子狄欣17日在京逝世。蓝天野在北京人艺微信公号用也说狄欣一文悼念妻子。他在文中称，今天从早上起一直在接电话打电话，一直在收到各方面的消息，包括剧院老同事，甚至包括十几岁二十岁时候的老朋友，还有京剧界的朋友，像谭元寿也让儿子发信息来问候狄欣年轻的时候做过国民党的监狱，当时的难友也都九十多岁了，也都发信来悼念狄欣，也安慰我，我谢谢大家，我很感动。我跟狄欣已经携手半个多世纪了，从二十多岁起直到我们九十一岁，我们一直是同行，一直在同一个单位同一方舞台上。狄欣特别热爱舞台，热爱演戏，直到他离休后还回去演了好几个戏。他刻苦也有天分，差不多是比我们年长的那些老大姐之后我们这一辈演戏演的最多的。他演过王昭君，演过西施，演过蔡文姬，演过樊一，演过陈白露，演过朱莲秀，现代戏演过苦妹子，红色宣传员。他演戏的生涯应该算没有什么遗憾了吧，要感谢剧院的培养和重视。他两次获得全国三八红旗手，一次北京市的三八红旗手，包括参加过一些全国文艺界的英模大会、代表大会，颇受了一些表彰。他的一生过得也值得了，很精彩，很有意义。狄欣为人很热情，很多检院时候的年轻同志跟他关系都特别好。他走了，这么多人关心怀念他，我很替他欣慰。大家都在安慰我，让我别难过。我都跟大家说，我有心理准备，但是难过还是很难避免的。我们最终决定一切从简，是因为天这么冷，不想那么多朋友，特别是那么多老朋友们，大冷天再辛苦一次，伤心一次，真情都在心里，在记忆里呢。很多人让我节哀，让我注意身体，我谢谢大家。在这里告诉大家，我还好，能控制自己，大家不要担心。狄欣走了，我能做的大概就是尽我所能活得更好，在舞台上再多做一些事情。我相信这样也能带狄欣表达他对舞台的感情吧。北京青年报相关阅读，送别狄欣。中国共产党优秀党员，北京人民艺术剧院表演艺术家，中国戏剧家协会会员。北京市戏剧家协会理事狄欣同志因病于2018年11月17日10点45分在北京逝世，享年91岁。狄欣同志1927年9月生于北京。1945年就读于北京至诚中学，在高中期间就喜好文艺。1946年在党领导的戏剧进步团体演剧二队任演员，由此开始了自己长达一生的艺术生涯。他积极参加演出，在《孔雀胆》《大雷雨》《夜店》《丽人行》等剧目的演出实践中，实现了自己青年时期的追求和梦想。1948年至1949年他入华大文工二团任演员。1949年11月在中央戏剧学院话剧团任演员。1952年6月北京人民艺术剧院成立，狄欣也由此成为北京人艺的演员。狄欣从艺七十余载在人艺舞台上耕耘六十余年，塑造了数十个独特而鲜明的人物形象，其中有《板剑篇》中的西施，《关汉卿》中的朱莲秀，《蔡文姬》中的蔡文姬，《王昭君》中的王昭君，《贵妇还乡》中的克莱尔，《蜕变》中的丁大夫，《智者千虑必有一失》中的图鲁希娜，《雷雨》中的樊一，《老师的老师》中的梅连清等。在影视领域，他以自己的表演征服观众，电视剧《武夷仙凡界》中的十娘，电影《蓝色港湾》中的林妈妈等角色，至今仍留在很多观众的记忆中。狄欣艰难的岁月终是一凝，在北京人艺的舞台生涯中，狄欣始终在努力提高自己的艺术修养和艺术水平。他注重深入生活，丰富自己的生活基础，他热爱学习，不断钻研表演技巧，使得自己塑造的角色声情并茂，鲜明灵动，熠熠生辉。
他的戏路宽广，台风动人，表演自然流畅，是舞台上和观众心中永远的大青衣。此外，他不仅专于表演，还勤于创作，曾参加了1949《喜事》《新标准》《面前》等剧目的创作，发表了关于角色樊一、丁大夫、李善子、王昭君等角色的文章。涤心枯木逢春，终是苦妹子，在收获观众鲜花与掌声的同时，他的艺术人生中还多次捧得奖杯，摘得荣誉。他演出的王昭君获文化部演出一等奖，老师的老师获文化部演出三等奖，吴王金歌乐王健获北京市优秀表演奖。他本人两次获得全国三八红旗手荣誉称号，一次获得北京市三八红旗手荣誉称号。同时他还曾作为代表参加全国文艺界英模大会、全国妇女代表大会，是当之无愧的业界杰出代表，人艺人心中的榜样。涤心王昭君，终是王昭君。涤心入党60余年，是经得起考验的老党员。他的一生忠于党和人民，他将自己的大爱不仅奉献给了文艺事业，更给了无